睡醒啦，起来吃罐头吧，快点起来，顺便把老婆也叫起来。起不起？还是我让老婆叫你起来啊？秒怂！你小心点哈，老婆有起床气的。好了，可以叫了。呀，你小点声。叫完秒闪，害怕被打。宝贝，起来了，去亲下你老公。哇塞，好恩爱呀！陈婷婷，抱老婆，抱她。我好酸呢！多一点点